就你这点力量算啥，捞不起来，掀不起风浪。特别你那几个挑头的，你一旦挑头你就被抓，你就要坐牢。我明确跟你说，你以为什么，我们现在上百号警力，48小时之内出结果，问也是48小时之内，再问还是48小时之内，接着问也是48小时之内，反正怎么问都是48小时之内。还有在新的一年里边，祝大家归来。正常说就行啊，出文件，完了今犯啥法了？说没办法，我们正常有，没办法找我干啊，对我影响好不好？这是我卖场，是不是算不算扰乱公众秩序？这锅铲进去，铲进去，铲进去，锁了。这个东西给你们，你煮面子要给煮，给煮要听，不听打个板，你们家。啊。把它扣住。你该到，你要说煮完整了，该给扣住的。这个拿过来。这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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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支呢，手支手支的，放我旁来，来点手支的，谁放里，放在谁点里，谁点里来，喂，要不你俩都得举了啊，这货谁点里，这啊，这不是不要紧啊，不要闪，好啊，把炮弄了，货是谁点里来，谁点的货来？货点啊，炮谁点的？你点的货是吧？你叫什么？我叫李小伟，就是那儿的。